九月初，眼看范范就要唱进北流，是随着丈夫黑人深陷性骚指控，范玮琪演唱会票房也跟着被连累，网络上掀起一波让票潮。由于购票后第四天就不受理退换票，不少人脸书上要求原价让票，反而引来网友虚报。有人留言这种票送我，直接当场烧毁；还有人说倒贴我都嫌，看演唱会浪费时间。讽刺意味十足，网友热烈讨论，最后以不到半价500元赔售。他讲的可能有所不符，因为大家都其实网站就是有人会，因为网络上 YouTube 就是有看到影片，大家就觉得怎么他讲的跟之前就是可能差一些节目上面讲的事实有点不符。200元卖，或是10元收，或者是要去那边摆 MeToo 的那个牌子之类的，我觉得还蛮好笑的。看到这个新闻之后，就是对他好感就是完全就没有，就是可能路人转黑粉之类的。路上访问民众普遍不买单，甚至有网友直接在脸书社团喊出100元收20张一楼特 A 区要价4000多元的门票。说不能黑白配。范范日前 IG 声明大动作护航丈夫，却被网友一一打脸，成为演唱会票房受到影响原因之一。现在还传出范范的声明稿是由黑人操刀，疑似要跟事件做切割。就有平面媒体问到范范好友，指出范范私下是3C 白痴，连社群跟 email 密码都不知道，平时都由黑人代为处理。指出声明中的说话方式也不像范范，疑似由黑人代笔。对此询问经纪人以及当事人，截稿前都未回应。范范这场大庭演唱会暌违4年，却遇上黑人性骚风波，能否顺利举办，已经在网络上持续被讨论。三立新闻徐兆伟、夏邦明。